从虾壳这边能看得出来，它透着那种淡红色。从这边看，颜色越淡，它就越新鲜。完全是很红的时候，那这个虾就不新鲜了。红毛虾它是有几种捕捞方式的，有虾笼的，还有那个拖网去拖的。虾笼捕的，它品质好，而且个个很饱满的，没沙子的。而且这个虾笼捕的话，这个虾子是可以吃的啊。拖完捕上来的虾，它是有很多沙子的，所以洗的时候要把虾子洗掉。这个虾倒也蛮新鲜的嘛。这个是笼子虾还是网子虾？笼子虾咋起得吃啊？我拖完虾起拉倒了。我现在来把这个虾子洗出来啊。你看这个虾子都沉淀在最下面，但是沙子是在沉淀在虾子的下面。这边是沙子，你看到吗？虾子用小火在锅里慢慢烤干，就像炒茶叶一样的。像我们蠕动虾子烧饼就是用的这个虾子，还有我们在家里做葱油拌面也可以放一点，味道不错的。洗干净就可以腌了。先放点盐给它腌一下。还有就用这个白酒给它呛一下，颠一下，盖起来给它呛个20分钟。为什么要这个酒？其实是一种味觉记忆，像小时候村里的小卖部啊，还有红白喜事用的都是这个酒，所以它的味道已经先入为主印在脑子里了。其他的高度白酒也可以的，最好把这个酒倒掉，酒多了会发苦的。我们这边只放姜的啊，喜欢吃蒜啊、辣椒的都可以放的。放入红糖，红糖不能少啊。胡椒粉多放点也没事啊。酱油来一点，醋不用太多。这样搅拌好了之后，最好再腌一会儿，这样更入味一点才好吃。有一点点汤汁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来，上好了。我来锅里再起香啊！来，我的坎儿全部吐出来了。你平时吃个好样，就把煮的也是散，掺成渣子。从这个有籽的这个地方啊，这样子放嘴巴里啊。一抿，它肉就出来了。一抿，你得哈嘎子。